流进宴会厅，灯火璀璨，水晶灯折射出晃眼的光。今天本该是叶芷溪和林浩宇的订婚宴。叶芷溪是市电视台王牌深度记者，叶家虽不算顶级豪门，却也是本地书香实业世家，容貌清丽，性格独立要强。他和林浩宇的婚约是两家商议许久的商业联姻，外人都说二人郎才女貌，天作之合。只有叶芷溪自己清楚，他对这场婚事本就没有多少期待，只想着安稳走完流程，互不干涉，各自生活。他提前去休息室取备用礼服，走廊拐角的杂物间没有关严，暧昧的喘息声顺着门缝钻入耳膜。叶芷溪脚步顿住，指尖骤然攥紧手里的丝绒手包，里面是她的未婚夫林浩宇，还有她交往5年的闺蜜苏露露。浩宇，你什么时候才跟叶芷溪摊牌？我实在受不了，看他站在你身边，明明你心里爱的是我。苏露露软糯又带着委屈的声音响起。林浩宇轻笑一声，语气满是敷衍与轻蔑。急什么？叶家还有几个项目要和我们林家合作，等拿到全部资源，我自然会跟他分手。说到底，我和叶芷溪不过是逢场作戏的商业联姻，那种死板无趣的女人，怎么比得上温柔懂我的你？那他要是闹怎么办？闹？他敢吗？叶家需要林家的资金周转，他只能忍气吞声。每一个字都像冰锥，扎进叶芷溪心口。5年闺蜜，数年婚约，到头来全是一场精心编织的骗局。他再也压不住心底翻涌的怒火，猛地推开虚掩的房门。屋内两人衣衫不整，慌乱地分开。苏露露看见叶芷溪，脸上瞬间血色尽退，下意识躲在林浩宇身后。林浩宇非但没有半分愧疚，反倒理了理凌乱的衬衫，满脸无所谓。芷溪，你听我解释，事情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叶芷溪眼底一片冰凉，扬手狠狠一巴掌甩在林浩宇脸上，清脆的巴掌声在狭小的房间里回荡。不必解释，婚约作废。说完，他转身就走，完全不顾身后林浩宇气急败坏的呼喊。走到宴会厅门口，宾客已经悉数落座，司仪正准备开场，所有人都等着他这位准新娘登场。林浩宇和苏露露紧随其后追上来，林浩宇当众拉他手腕，压低声音威胁：叶芷溪，别不识好歹，你现在当众悔婚，叶家生意会彻底崩盘，你承担不起后果。苏露露也假意上前劝解，实则不断暗示众人是叶芷溪无理取闹。在场宾客窃窃私语，指指点点，嘲讽看热闹的目光层层裹住叶芷溪，难堪与愤怒几乎要将他吞噬。他挣开林浩宇的手，视线慌乱扫过宴会厅，落在角落端着酒水一身服务生制服的男人身上。男人身形挺拔，黑色制服衬得肩宽腰窄，眉眼深邃沉静，哪怕只是安静站在角落，也难掩一身金贵气度。周身疏离淡漠，与周遭喧闹格格不入。他是顾丰毅，此刻伪装成宴会厅临时酒保，来此本是处理一桩生意纠纷，恰好撞见这场闹剧。叶芷溪脑中一热，冲动压过理智，几步走到顾丰毅面前，抬头直视他的眼睛，声音清亮，传遍整个宴会厅：这位先生，你愿意现在娶我吗？全场瞬间死寂，所有交谈声戛然而止。林浩宇瞳孔骤缩，不敢相信叶芷溪会做出如此疯狂的举动。苏露露也僵在原地，脸色惨白。宾客们交头接耳，全都等着看叶家大小姐当众出丑。顾丰一垂眸看向眼前眼眶泛红、倔强不肯落泪的女人，
心底微动。他追查多年，当年救过自己性命的女孩眉眼，与眼前人完美重合，兜兜转转，竟然在这里遇见。他压下心底汹涌的情绪，淡淡开口，声线低沉好听，我愿意。短短3个字，彻底掀翻全场。叶芷溪心中松了一口气，拉着顾丰义的手腕，无视身后林浩宇歇斯底里的阻拦，直接走到司仪面前。取消我和林浩宇的订婚，现在我和这位先生完成订婚仪式。司仪手足无措，林家长辈冲上来，怒斥叶芷溪胡闹。林浩宇上前想拉扯叶芷溪，顾丰义不动声色挡在他身前，周身淡淡的压迫感让林浩宇不敢再靠近半步。简单走完流程，叶芷溪拿着临时打印的订婚凭证，拽着顾丰义离开这座让他难堪的宴会厅。走出酒店，晚风微凉，叶芷溪才后知后觉，感到尴尬，松开紧握他衣袖的手，窘迫地低头道歉。对不起，刚刚是我一时冲动，给你添麻烦了。我知道我们今天刚认识，如果你不愿意，我们随时可以解除这个临时婚约，所有损失我来赔偿。顾丰义侧头看他，眼底藏着温柔，面上依旧是平淡的模样。无妨，我不介意，既然订了婚，不如当真。叶芷溪猛地抬头，对上他深邃的眼眸，心跳莫名漏了一拍。他只当他是家境普通临时打工的服务生，心里暗暗打算，之后好好补偿对方，先借着这段假婚约躲开林家与苏露露的纠缠。那我们先同居一段时间，对外装作夫妻。我家不大，委屈你暂时住我那边，房租我一分不少给你。顾丰义轻轻点头，顺从地答应下来，全然看不出他是手握千亿资产，执掌顾氏帝豪集团的掌权总裁。他刻意隐藏身份，一是想慢慢靠近叶芷溪，查清当年绑架救下自己的真相；二是愿意以赘婿的身份留在他身边，褪去所有光环，安安静静陪在他身边。叶芷溪的住处是一套2室1厅的小高层公寓，装修简约温馨，是他工作多年全款买下的小家。进门后，叶芷溪翻出一套全新的被褥，收拾出次卧给顾丰义。家里条件一般，委屈你先住这里，平日里家务我们可以分摊，你的生活费、工资我按月转给你，就当是请你配合我演戏的报酬。叶芷溪一边整理床铺，一边絮絮叨叨交代。顾丰义环顾这套房子，眼底掠过一丝笑意。他名下遍布全城的别墅、海景豪宅数不胜数，随手一套都比这里奢华100倍，却丝毫不嫌弃这间小小的公寓。不用给我报酬，家务我来做就好。往后几日，顾丰义彻底扮演起居家温顺的赘婿，每天清晨早起做好早餐，等叶芷溪起床上班。叶芷溪下班回家，桌上永远摆着温热可口的饭菜，家里地板、家具永远一尘不染，脏衣服清洗晾晒，琐碎家务被他打理得井井有条。叶芷溪在外跑新闻，常常加班熬夜，偶尔外出采访遭遇刁难，身心疲惫回到家，总能看见顾丰义安静坐在客厅等他，递上温水，耐心听他倾诉工作里的委屈。同事、亲戚听说叶芷溪找了个无稳定工作，做服务生出身的丈夫，纷纷私下议论，都说叶芷溪自毁前程，放着林家少爷不要，捡了个一无所有的凤凰男。叶家父母得知女儿闪婚一个无名无姓的穷小子，连夜赶到公寓，对着顾丰义百般盘问，言语间满是轻视。叶母皱着眉，打量一身平价休闲装的顾丰义，语气担忧。小伙子，不是我们势力，
芷溪工作体面，你现在没有正经工作，以后你们日子怎么过？我们叶家虽然不算大富大贵，但也不能让女儿跟着你吃苦。顾丰义态度温和有礼，不卑不亢，伯父伯母放心，我不会让芷溪受半点委屈，所有开销我都能承担。这番话只换来叶家父母更深的不信任，只当他是打肿脸充胖子。离开前，叶母偷偷拉着叶芷溪劝说，让他趁早和顾丰义分开，重新考虑林浩宇。叶芷溪坚定拒绝父母的提议，妈，林浩宇背叛在先，我绝不会回头。顾丰义虽然家境普通，但他温柔体贴，待我很好，比林浩宇靠谱100倍。父母拗不过执拗的女儿，只能唉声叹气离开。风波未平，苏露露和林浩宇依旧不肯放过叶芷溪，不断在朋友圈、共同好友面前抹黑叶芷溪，说她眼光差，找了个吃软饭的底层赘婿，说叶芷溪为了报复订婚宴丢面子，随便找个男人将就。林浩宇更是不死心，多次堵在电视台楼下拦住叶芷溪，试图挽回她。芷溪，我知道错了，我和露露断干净，我们重新订婚。那个服务生能给你什么？一无所有，跟着他只会受尽旁人嘲笑。叶芷溪厌烦至极，每次都冷漠拒绝。一次林浩宇纠缠不休，伸手强行拉扯叶芷溪，恰好顾丰义来电视台接他下班。顾丰义快步上前，一把将叶芷溪护在身后，淡淡看向林浩宇，离我妻子远一点。林浩宇看着一身普通衣着的顾丰义，嗤笑出声，言语极尽羞辱，一个靠女人养活的赘婿也敢跟我说话？你能给芷溪提供什么？奢侈品、资源、体面生活，你一样都没有。顾丰义没有动怒，只是周身气压微微下沉，轻飘飘丢下一句，不出3日，林家合作项目全部终止。林浩宇只当他放狠话，根本没有放在心上，嗤笑着转身离开。叶芷溪拉了拉顾丰义的衣袖，轻声安抚，别跟他置气，他就是这个性子，我们不用理会。顾丰义回头看向他，眼底温柔散去戾气，抬手轻轻揉了揉他的头发，有我在，没人能欺负你。当晚，顾丰义拨通特助电话，语气没有半分波澜，终止林家所有和顾氏帝豪集团的合作项目，收回全部注资，另外打压林家名下产业。电话那头特助心惊，连忙应声安排，不敢有丝毫拖延。彼时特助心中清楚，整个江城没有几家企业能扛得住顾氏集团的全面打压。短短2天，林家接连遭遇重创，合作商集体解约，资金链断裂，工厂停工，一夜之间濒临破产。林浩宇焦头烂额，四处求人无果，多方打听才得知，是顾氏帝豪总裁亲自下的指令。他茫然不解，一个小小的服务生怎么会和顾氏顶级集团扯上关系？他根本想不到自己百般羞辱的赘婿，正是执掌千亿商业帝国的帝豪掌权人。叶芷溪作为深度调查记者，接到一则重磅暗访线索，本地张氏地产开发商违规拆迁，暴力驱赶住户，克扣拆迁补偿款，多名老人被打伤，群众投诉无门。正义感驱使下，叶芷溪瞒着所有人，独自潜入老旧拆迁区暗访，偷偷拍摄取证。张氏地产老板张坤心狠手辣，早已放话，谁敢曝光他的违规操作，绝不轻饶。叶芷溪刚拍下关键视频，就被工地巡逻的打手发现，几人围上来，抢走他的相机手机，还打算把他强行带走。狭窄的巷子无路可退，
打手步步紧逼，叶芷溪心底一阵慌乱。就在这时，顾丰义的电话打了过来，见叶芷溪迟迟没有回家，他放心不下，一路循着定位找到拆迁片区。他远远看见被围困的叶芷溪，快步冲上前，挡在他身前。几名打手见顾丰义孤身一人，丝毫没有忌惮，挥着棍子就要上前动手。顾丰义身手利落，几下就放倒围上来的人，动作干脆利落，完全不像普通服务生。张坤闻讯赶来，看着被打倒的手下，气急败坏，放狠话：你们两个今天别想活着离开这里！来人，把他们扣下！大批工人围拢过来，眼看局面失控，顾丰义拿出私人手机，拨通特助号码，只简单交代一句：城西拆迁区，张氏地产张坤，处理干净，3天之内让张氏彻底退出江城地产行业。挂完电话，他侧身护住受惊的叶芷溪，轻声安抚：别怕，没事了。不过10分钟，数辆黑色商务车停在巷口，顾氏集团安保团队与市场监管、公安工作人员一同抵达，当场控制张坤与一众打手，收缴违规施工文件，完整保护叶芷溪拍摄的全部取证素材。张坤看着到场的高级执法人员，再看向站在人群中心、气质骤然转变的顾丰义，双腿一软，当场瘫倒在地，这才意识到自己招惹了惹不起的大人物。危机解除，叶芷溪满心疑惑，看向身边的顾丰义：刚刚那些人为什么听你的安排？你到底是什么人？顾丰义收敛身上冷冽气场，重新变回温和模样，淡淡搪塞：之前认识几个朋友，恰好能帮上忙。叶芷溪虽心中存疑，却没有继续追问，只当他是认识一些人脉广的普通朋友。经此一事，他对顾丰义的依赖又多了几分，心底悄然生出不一样的情愫。他顺利完成深度报道，节目播出后引发全城热议。张氏地产违规拆迁一事登上热搜，张坤入狱，受害住户拿到足额补偿款。电视台高层十分看重叶芷溪，打算将她提拔为栏目主编。可苏露露不肯放过任何抹黑叶芷溪的机会，暗中买通电视台内部员工，篡改叶芷溪的采访素材，向台长举报，谎称叶芷溪收受贿赂，编造虚假新闻，企图彻底毁掉她的职业生涯。台长听信谗言，暂停叶芷溪所有工作，停职调查，业内流言四起，不少合作媒体不敢再与他对接。叶芷溪多年打拼的事业，眼看就要毁于一旦，连日承受事业流言双重打击，叶芷溪整日郁郁寡欢，回到家沉默发呆。顾丰义看在眼里，十分心疼，没有声张，私下出手解决所有麻烦。他调取监控录像，拿到苏露露买通员工篡改素材的完整证据，匿名发送给电视台高层，同时动用媒体资源，澄清叶芷溪的所有不实谣言，全网还原张氏地产事件完整真相。全网夸赞叶芷溪正义勇敢。电视台台长查清全部真相，主动向叶芷溪道歉，撤销停职处分，直接下达主编任命通知。苏露露造谣陷害的证据被公开，名声彻底败坏，身边朋友纷纷远离，再也无法在本地社交圈立足。叶芷溪顺利复职升职，满心欢喜回家和顾丰义分享好消息，满心感激地抱住他：还好有你，每次我遇到难处总能化险为夷。顾丰义抬手轻轻揽住他的腰，眼底藏着化不开的温柔：以后所有风雨我替你挡。
日子安稳度过，两人朝夕相处，假婚约早已生出真情。叶芷溪彻底动心，真心爱上这个温柔体贴、事事包容他的普通赘婿。只是心底始终藏着一丝遗憾，他觉得顾丰义对自己有所隐瞒，从不主动提起过往家庭，也从不谈及自己的工作来历。这天，顾丰义母亲顾伯母特意登门拜访，提着精致礼盒来到公寓。叶芷溪热情招待，泡茶端水果。顾伯母看着自家儿子心甘情愿挤在小户型公寓，事事迁就叶芷溪，眼底满是欣慰。闲谈间，顾伯母无意间提起多年前的旧事，语气带着后怕。小义年少的时候遭人绑架，当年情况凶险，幸好有个小姑娘挺身而出救了他，不然我们母子再也见不到了。这么多年，小义心里一直记挂那个女孩，珍藏着当年女孩留下的信物，心心念念想找到对方。叶芷溪心头一震，好奇追问：伯母，当年救她的女孩叫什么名字？女孩小名小美，当年事发匆忙，只留下一枚小小的银枫叶吊坠，小义一直贴身带着。顾伯母叹了口气，我们找了很多年，一直没有线索，小义心里放不下，这么多年从未对哪个女孩上心，直到遇见你。叶芷溪浑身一僵，下意识摸向脖子里藏着的银枫叶吊坠，那是他少年时一次外出，路过偏僻巷子，救下一个被挟持的少年。慌乱间，吊坠掉落一半，留在对方身上。这么多年，他一直珍藏另一半，小美是他小时候的乳名，早已很少有人知晓。他心绪纷乱，原来顾丰义多年寻找的救命恩人，竟然就是自己。可他转念一想，顾丰义如今伪装成一无所有的服务生，留在他身边，是不是因为当年的救命恩情，出于报恩才和他结婚？误会在心底滋生，叶芷溪情绪低落，一整天沉默寡言。顾丰义察觉到他不对劲，反复询问，叶芷溪却刻意回避，不愿多说。另一边，落魄的林浩宇得知顾伯母到访，又听说顾丰义心中有念念不忘的白月光小美，立刻找到苏露露，二人想出阴毒计策。苏露露主动找到叶芷溪，故作惋惜的开口挑拨离间：芷溪，我也是不忍心看你被蒙在鼓里，顾丰义根本不是真心喜欢你，他娶你只是把你当成救命恩人的替代品。他心里一直装着那个叫小美的女孩，家里还留着写给对方的情书，等他找到真正的小美，一定会毫不犹豫抛弃你。苏露露拿出提前伪造的几封情书，递到叶芷溪面前，字字句句写满对小美的思念。本就心存芥蒂的叶芷溪看完情书，心底防线彻底崩塌。他信以为真，认定顾丰义和自己相处全是为了报恩，心中真正爱慕的另有其人。回到公寓，叶芷溪看着正在厨房做饭的顾丰义，眼眶泛红，拿出伪造的情书放在桌上，声音带着哽咽：你娶我只是因为我像当年救你的小美，对不对？你心里从头到尾都没有我，等找到她，你就会和我离婚。顾丰义看着桌上伪造的信件，瞬间明白是林浩宇与苏露露从中挑拨，想要拆散二人。他放下手中厨具，走到叶芷溪面前，拿出贴身佩戴的另一半银枫叶吊坠，轻轻放在她掌心。芷溪，你仔细看看这个吊坠，当年救我的小姑娘，脖子上戴着另一半同款枫叶，她的乳名小美，就是你。我找了你整整10年，在订婚宴遇见你那一刻，我一眼就认出了你。
叶芷溪低头看着两瓣纹路完全契合的银枫叶，指尖微微颤抖，过往模糊的少年记忆涌上心头。当年巷子里那个受惊的少年，眉眼轮廓和眼前的顾风义渐渐重合。顾风义伸手擦去他眼角的泪水，缓缓说出全部真相。我伪装成服务生，甘愿以赘婿身份住在你的小公寓，不是为了报恩将就，是因为从年少被你救下那一刻，我就喜欢你。我隐藏身份，只是想抛开故事总裁的身份，安安稳稳和你相爱，不想你因为财富地位对我生出隔阂。真相解开，积压在心底的委屈消散，叶芷溪扑进顾风义怀里，泪水浸湿他的衣衫。原来所有温柔陪伴，从来都不是报恩的将就，是跨越10年的满心爱慕。误会解除，两人感情愈发深厚，可叶芷溪依旧不知道顾风义真正的身家地位。顾风义打算找合适的时机坦白一切，却被一场紧急商业峰会打乱计划。江城年度顶级商业峰会，全城顶尖企业家齐聚，顾氏帝豪集团作为行业龙头，总裁必须亲自出席。特助多次催促顾风义到场，无奈之下，顾风义只能如实告知叶芷溪，自己需要出席一场重要会议，临时离开1天。叶芷溪没有多想，只当他是去给某位老板跑腿打杂，叮嘱他注意安全。峰会当天，电视台安排叶芷溪前往现场采访各大企业家。他拿着采访设备走进金碧辉煌的会场，场内所有人衣着华贵，身价不菲，各界名流相互寒暄。主持人上台，高声介绍本次峰会最重要的嘉宾，顾氏帝豪集团掌舵人顾风义。聚光灯骤然投向会场主舞台，一身高定黑色西装的男人缓步走上台，身姿挺拔，气场强大，正是每日在家洗衣做饭，温柔体贴的赘婿顾风义。叶芷溪手中采访话筒哐当掉在地上，整个人僵在原地，大脑一片空白。台下所有企业家纷纷起身鞠躬致意，态度恭敬谦卑。平日里高高在上的企业老总，在顾风义面前尽数放低姿态。屏幕上同步播放顾氏集团千亿产业版图，地产、传媒、金融、高端制造覆盖全国，帝豪集团市值稳居行业顶端。他想起这段时间的点点滴滴，狭小公寓里，他谎称房东装修的名贵古董花瓶，随口解决的地产黑恶势力，轻易碾压林家、张氏的资本力量，无数次默默为他摆平职场风波。原来她朝夕相处，以为一无所有的丈夫，是手握半成经济命脉的顶级豪门总裁。往日旁人嘲笑她找了底层赘婿的话语，不断在耳边回响，巨大的反差让她一时难以接受，慌乱转身，独自跑出峰会会场。顾风义完成致辞，立刻抛下一众商界大佬，追出会场，找到失魂落魄的叶芷溪。街边长椅上，叶芷溪低头沉默，声音带着无措，你为什么一直瞒着我？所有人都笑我找了个吃软饭的穷小子，原来你是高高在上的帝豪总裁，你是不是从一开始就在看我的笑话？顾风义坐在他身边，眼神满是慌乱与诚恳，紧紧握住他的手。我从未想过欺骗你，更不会取笑你。我害怕坦白身份后，你会觉得我们之间隔着巨大差距，心生距离。我只想以普通人的身份和你相爱，没有千亿身家，没有总裁头衔，只是顾风义，只属于你的丈夫。我甘愿做你的赘婿，住在你的小公寓，包揽所有家务，不是伪装，是心甘情愿。财富、权势于我而言唾手可得，
可我想要的从来只有你。他拿出一份资产赠与协议，放在叶芷溪面前。顾氏一半股份，名下所有房产、产业，我全部转到你名下。我的一切，从现在起，都是你的。我从来没有想过和你分高低。叶芷溪看着协议，心头所有不安尽数消散。他在乎的从来不是财富地位，是眼前这个男人毫无保留的真心。他轻轻推开协议，摇了摇头。我不需要你的资产，我爱的是在家为我做饭，替我遮风挡雨的顾丰毅，不是帝豪集团总裁。顾丰毅心头一暖，将他紧紧拥入怀中。峰会后续，顾丰毅携叶芷溪重回会场，当众介绍这是他的妻子叶芷溪。全场名流震惊不已，之前嘲讽叶芷溪找赘婿的人纷纷面露羞愧，上前主动示好。躲在角落的林浩宇和苏露露亲眼目睹全程，彻底崩溃。林浩宇悔得肝肠寸断，当初他肆意羞辱、弃如敝履的女人，竟然是帝豪总裁明媒正娶的妻子。苏露露嫉妒到扭曲，用尽手段挑拨离间，到头来只是自取其辱。林家早已破产负债，林浩宇走投无路，上前想攀附顾丰毅，被安保直接拦下。顾丰毅连眼神都未曾分给对方，有叶芷溪在身边，过往所有难堪与算计都不值得他在意。身份曝光之后，顾丰毅不再刻意隐藏自己的实力，却依旧保留着居家温柔的性子。闲暇之余，还是会回到两人的小户型公寓，亲自下厨做饭，陪叶芷溪窝在沙发看纪录片，没有半点豪门总裁的架子。顾伯母十分满意叶芷溪，多次上门邀约二人搬去顾家老宅居住，配备管家佣人，都被叶芷溪婉拒。他更喜欢属于两人的小小公寓，简单平淡，自在舒心。电视台所有人得知叶芷溪的丈夫是顾氏总裁后，再也无人敢非议，主编位置坐得稳稳当当，采访资源源源不断。可叶芷溪始终坚守记者初心，依旧奔赴一线暗访，曝光社会阴暗，没有依靠顾丰毅的身份谋取特殊优待。林浩宇负债累累，苏露露名声尽毁，两人走投无路，铤而走险，想要绑架叶芷溪，要挟顾丰毅索要赎金。二人埋伏在公寓楼下，刚打算动手，就被顾丰毅提前安排的安保人员当场抓获。法庭开庭，二人恶意诽谤、蓄意绑架、商业陷害多项罪名成立，判处有期徒刑，彻底为自己的贪婪与嫉妒付出代价。风波彻底平息，世间再无旁人打扰二人的生活。一个周末傍晚，夕阳透过落地窗洒进公寓，顾丰毅系着围裙在厨房熬汤，叶芷溪靠在门框静静看着他，眉眼温柔。顾丰毅回头看见他，笑着招手，马上就能吃饭了，今天做了你爱吃的糖醋排骨。叶芷溪走到他身边，从背后轻轻抱住他的腰。说起来，当初我在订婚宴随便拉了个服务生闪婚，谁能想到捡回来的是帝豪集团掌权人。别人都说我捡到大便宜，可只有我知道，是我何其幸运，遇见你。顾丰毅关掉燃气灶，转身回抱住他，指尖摩挲他脖子上的银枫叶吊坠。是我幸运，10年前被你救下，10年后能娶你为妻。我愿意一辈子做你的赘婿，守着这间小房子，守着你。外界所有人都震惊，堂堂千亿帝豪总裁，甘愿放下一身光环，以赘婿身份陪伴普通记者妻子。可只有他们二人清楚，这段始于冲动、相守真心的感情，无关财富、地位、身份，只是两个彼此救赎、
双向奔赴的灵魂。没有豪门狗血纷争，没有阶级隔阂矛盾。褪去总裁的万丈光芒，顾丰毅只是叶芷溪专属的温柔丈夫。抛开记者的职业光环，叶芷溪是顾丰毅珍藏10年的救赎与挚爱。往后朝朝暮暮，三餐四季，小小的公寓里藏着独属于他们平淡又盛大的爱意。旁人震惊于帝豪总裁甘愿做赘婿，只有他们懂得，最好的爱情从来不分身份高低，只分满心欢喜，一生相守。